糖糖胡说区没有胡说，糖糖没有胡说啊！我们大家都知道，韩国有出了两首《Sorry Sorry》跟《Nobody》的国民操，现在呢，台湾也有了，这叫《Lollipop》。那希望大家一起来学这首歌。虽然这首歌仍然是来自于韩国的歌曲，但是至少有我们台湾的歌手，他把它翻唱过来了，所以呢，我们跳的时候还是可以听到国语哦。所以呢，希望有一天台湾可以自己发明自己的国民操，那大家一起来跟着糖糖来跳这一首歌啊。